云长跟星辰呢？他们刚刚回了叶家，好像是老爷请星辰吃饭，我猜一定是他们好事将近了，真是替他们高兴呢。 叶云长还说什么公平竞争，到头来为了得到星辰，还不是用尽了手段？这有的人呀，他表面上的道貌岸然的，背地里啊，可是个色狼呢。允之，别乱讲话。你这个小子，说什么呢？ 我想楚医生一定知道这毒是怎么来的吧？看来，楚医生一定知道这毒怎么解开了。原来是你中了这毒，挺到现在，真是厉害。星辰。 你去哪儿了？这两天，阿瑶，你们怎么一块儿回来了？